大家好，很高兴有机会跟大家介绍我们台达在机床行业工具机的这个整合方案。在这几年的这个持续的开发跟扩展连结，那我们台达的产品在工控系统的包括设备层啊、控制层以及资讯层都有包含。要向各位朋友介绍台达在工具机行业的系统架构以及它的那个解决方案。那首先的话，我这边会先介绍工具机的简介，然后之后再跟大家分享我们在磨床方面的整个成功方案。那目前在我们机床行业开发的部分是聚焦在工具机的产业，因此我这边会先介绍工具机的类别，还有机台的组成架构，机台的主要零组件，然后借此呢进一步再分享我们台达在工具机行业的整套系统方案以及一些成功案例给大家分享。首先呢，我先介绍工具机的分类。那工具机依照其功能呢，大致上我们是分成两种，一种是金属切削的工具机，以及第二种就是金属成型的工具机。那切削工具机的部分，顾名思义，那它就是利用各种方式，包括刀具的洗削啦、放电啊或雷射切割等等，就是将工件不需要的部分把它移除，然后留下我们需要的形状跟尺寸。在成型工具机的部分呢，就是利用各种冲压的方式让它成型啊，像冲床啊、压床、剪床等等。那接下来的部分，我们先来看一下整个工具机的外观。我们在展会上看到的工具机外观大概是长这样子，它外面都会有一个外罩板巾把它包围住。那你可能只看到 CNC 的控制器，然后第二面板，或是一些底座啊、切削水油等，还有一个三色灯。那你如果要看到里面的话，就必须把这个安全门打开，才能看到内部的情况。那我们把外罩板巾移开，那这个就是一般我们称作说还没有穿衣服的工具机。那可以看到，我们这边主要是要介绍电控驱动的部分。那我们先从主轴这边来讲起好了。那一般我们刀具是架在主轴这边，然后利用主轴马达的驱动，来让它运转。我们这边以铣床为例，那铣床这个力是铣床的话，它有三个轴向，那这边有一个 X 轴、Y 轴跟 Z 轴，那它分别需要用我们的伺服马达来做驱动。那另外还有刀库的部分，它可能会用一般的感应马达定位或是伺服马达去做定位。那其他当然有一些 IO 啊、油水切削等等。那我们看到机械的背后有个电控箱，那这边会有一些电控元件，包括驱动器啊、IO 乳液板等等。那上位机的部分就是我们最常看到的 CNC 的控制器跟它的第二面板。那我们这边再把整个机台的主要元件把它分拆下来，它的主要元件包含哪些部分？那我们看到在电控元件的部分就是框起来这个部分。那以刚刚的那个机台的整个动作的部分，我们以主轴来讲，它就是必须由控制器这边下命令到驱动器，必须要有个驱动器去驱动马达，马达才会运转，然后再去带动主轴。那伺服的部分也是一样，由控制器下命令给伺服的驱动器，驱动器去驱动伺服马达，然后带动这个导流杆啊，一些传动元件，然后让整个机台去做运动。所以这边的话，我们就是框列出我们台达在主要电控元件这边，我们都是有自己的产品。这一页的话，我将这个我们台达目前整个在工具机所有位可以用到的产品，把它做一个总和。那这边首先的部分就是说，我们在工具机的大脑，在控制器的部分，那我们目前有推出新的 NC300B 系列的一个控制器，那另外再搭配我们的 PC 的部分，有一个附加加值的软体，就 KCAM 的软体。那在主轴的部分，我们除了有通讯总线式的伺服驱动器之外，那它可以去驱动我们台达的永磁马达，然后还有感应马达。另外我们也可以用脉波或是类比电压的模式，来驱动这个变频器去推动我们的那个主轴马达。我们目前伺服驱动器的部分有A2A3 的，我们也是用总线式的部分 ，CNC 专用的伺服马达。那另外我们也有所谓的三合一 type 的，就三合一的驱动器 M type。那另外的话，我们还有所谓的线性模组，可以来做轴向这边的驱动。
那接下来就是在前几周我们也有介绍过的我们的 DI Link 的设备联网平台。那这个 DI Link 它已经有具备一些各式控制器的驱动器，它可以把资料往上抛，然后给第三方软体去做其他的应用。那另外的话，在周边的部分呢，我们也列出我们台达一些各式的产品，包括说我们有所谓的手持式人机 PLC，这个可以去做一些取放料来跟我们 CNC 这边去做搭配。那视觉的部分也可以跟 CNC 来做搭配，然后做一些产品的检测啊，然后位置的补偿啊。那另外的话，在刀库刀塔部分，我们也有推出 for 这个刀库刀塔的这个伺服驱动的系统，可以做自动定位、刀库换刀等等。那另外在配盘的部分，我们也有工业用的电源供应器以及一些智慧 sensor 的部分。那这些全部的话，就是我们台达在工具机整个的应用的产品。模床方案的部分，我这边会先介绍说什么是模床。在业界可能会有听到说，哎，如果我们工件要做比较精密的组合啊，比较精密的要求的部分，他在车床车过一些工具机加工过之后，他说，哎，再去拿去这个 Canva 一下。那这个 Canva 的部分就是说日文的这个研磨的发音，那就是研磨的意思。也就是说有精密要求的工件呢，那它就会经过这个模床的研磨，那所以模床大部分都是属于加工最后的阶段。那它研磨的方式大部分是用那个砂轮，那它加工范围的部分，除了那个金属硬度比较高的部分，也有一些比较脆的一些材料。那它可以做高精度跟表面粗糙度很小的磨削。那种类的部分，我们最常看到的就是平面研磨，那还有当然还有一些切割啊，什么成型等等。那还有另外还有内研磨啊、外研磨，还有无形研磨，还有比较复杂的刀具研磨、工具研磨等等。我们在 CNC 模床里面到底要具备怎样的特色，才是一个比较好用的这个模床？那我们这边的话，归纳了四个部分，第一个就是全自动。就是说，模床除了自动研磨加工之外呢，它也可以做一些自动修砂、修整，还有自动补偿，然后这些动作可以去做勾选、取消。那你这个整个流程可以在加工前做一次完整的设定，那就可以一次从头加工到尾。那另外在多功能的部分呢，研磨的方法必须具备多功能的研磨方式，除了平面切勾、截距、阶梯、轮廓、成型等等，那它可以继续再加，像我们后面就有加了充纸研磨的部分，就它的功能会越来越多。那在简易界面的部分，就是说，一般模厂的操作者的话，它不像一些车铣床，它要由 user 自己去写一些 G code，所以我们就是会提供一些图形对话的方式，让使用者能够透过图形方式，输入他想要的加工参数，他就可以完成整个工件的加工。会比较快速上手。那另外的部分就是在智慧联网的部分，那当然是现在的趋势。那就是说我们整个机台可以很轻易的将我们的设备连上网，然后实现机台的一些可视化啊，另外包括一些远端的故障排除啊，以及软体的更新这等等。介绍这个之后呢，我们就赶快看一下我们目前台达在模床上面的解决方案跟架构。第一种的话就是图形编程的部分，那第二种的话就是用 CAM 的输入的部分。图形编程的部分呢，我这边架构会有两种硬体架构，那它用的方式是一样的。那现在各位画面上看到的这是第一种架构，那我们可以看到这边的话，我们是称作标准 CNC 的模床解决方案。那这边是一台那个标准的 CNC，那我们有搭配模床专用的面板，那这边是一些 IO 模组。伺服的部分是用轴总线式的，直接串接我们的伺服驱动器，然后驱动我们的伺服马达。那在砂轮控制的部分，我们用类比命令下到变频器，然后控制砂轮主轴、马达跟砂轮的部分。那这是第一种的硬体的配置。第二种配置的部分呢，就是差在说我们这边会采用 OpenCNC，就是我们 NC301B OpenCNC 的控制器。那这个控制器的部分呢，它可以用 VGA 接到我们的荧幕，那它一般的我们会有触控荧幕或是第三方的触控荧幕也是可以。那目前我们台达也有推出自己的那个触控荧幕，VGA 可以显示我们的画面，然后 USB 可以当做触控来使用。
那这个好处就是说，第一个就是说你画面可以用触控的，操作上比较新。然后另外它的荧幕的部分，你就可以选用，看你要选用7寸啊、10寸啊、15寸啊，这个都可以自己去自由去选用，然后再搭配你的整个钣金设计，那你的那个机台的话，就是看起来的话就是比较漂亮一点。那其他的配置的话就是一样的，那这边的话，我先介绍我们图形编程的这个应用流程。顺便说明一下，就是说，因为我们这个架构是属于 CNC 的架构嘛，所以它原本的这个 G-Code 编辑的那边模式都是还有的。那这个等于说是我们多出一个图形编程的画面，那你可以两边搭配的去做使用。那如果想要做图形编程的部分的时候呢，你就是切换到有个图形编程按键切进来，它就会到这个画面。那你就可以去先去设定一些你的基本参数，包括你的共建原点啊、修杀原点啊等等。那之后呢，我们再选定说，哎，我现在是要做哪一个工法的研磨，然后去选择。那当然这些画面的部分呢，都是可以去做增加。那我们工法的部分选好之后呢，就会进入到一个画面的设定。那设定好，你只要工法确定转档，那它就会自动转成一个 G-code。那 G-code 的话，就直接到控制器里面了。那之后呢，就是直接执行控制器，由控制器去做整个路径的规划，自动去跑整个 cycle，然后就是机台去运行去做加工这样子。我们 CNC 加这个 CAM 的模床方案。那这边可以看到，控制器的部分它一样是使用 NC301B 的控制器加模床的方面板。那比较不同的呢，就是各位可以看到，这边会有一台那个我们讲的工业平板电脑，所以它是用 Ethernet 跟那个我们的控制器就做连接。那在我们的工业电脑里面呢，我们就有所谓的公版的画面软体。那在画面软体里面，我们有一个 CAM 的一个软体，那它就可以针对呢你要加工的这个图形呢，去自动生成它的路径。所以这个就是我们OpenCNC 加 CAM 模床的整个方案，那其他的部分 I/O 伺服的话是一样的。那这边可以看到伺服的部分，因为我们是总线式的，所以你如果要增加轴向的话，只要再串一个那个 DMC Net 的线，参数那边再去勾选，它就会多一轴啊。像我们就除了刚刚的成型研磨之后，我们这个范例有多了一个充值研磨，所以我们只要增加一轴 A 轴，然后参数设定一下。那这个变成这个四轴的模床，那这边的话一样介绍我们 CAM 应用流程。那首先的话，CAM 的部分一样是设定一些研磨类型、砂轮工件的这个尺寸。那设定完之后，它就会生成我们的那个工件，还有那个一个 3D 的砂轮跟 3D 的工件。那你在画面上再设定你要研磨的参数。之后一样，它自己自动会产生所谓一连串的这个整个的 G code 包括后面的补正都会进去，然后之后就是控制器的路径规划，然后一样是去机台的加工。那来介绍一下 CAM 的特色。那我们 CAM 这边的话，主要特色就是说它是所谓 3D 图形对话式的输入，那另外它的不管是平面成型或轮廓研磨，它都可以做自动的补正。那另外它的那个研磨方式也很多类，除了成型切割之外，还有轮廓啊。另外我们有刚刚提到就是充值研磨的部分。那最主要的话是它整个以 3D 的画面来呈现 3D 的工件啊、砂轮啊、动态，还有它整个的路径研磨，它可以都用动态的部分来做表现啊。这是我们在 CAM 软体这边，一个很大的特色。跟大家介绍一下，目前有做了一个火焰切割机的方案。那火焰切割主要是属于非接触式的金属加工，它是热切割工艺的其中一种，那就是靠热量去切割或熔穿材料。那这种加工分成两种，一种是火焰切割，一个是等离子切割。那它分别是火焰切割的话是透过氧气、丙烷、乙炔这种跟碳钢之间产生的化学反应就是极高温度，让金属变软融化，然后去达到你要加工的要求。那等离子的部分呢，它就是利用高温离子化气体去切割可导电的材料，那它用的是高能量的密度电弧。
切割系统的一个架构，那主要是使用我们台达 PAC 控制器的触控一体机，然后接我们伺服通讯型的伺服马达，然后会搭配一个 IO 模组去做调高器的控制跟外部旧格的遥控器控制。为什么会用遥控器呢？因为板材它相对来说是比较大，所以它的人站在那个床台上比例来说会变得很小，那用遥控器是就会相对来说比较方便，可以去调整轴控的方向。现在来简单介绍一下我们控制器的功能。我们主要是把所有火焰切割跟等离子切割会用到的控制功能基本上都已经做上去了。那你拿到这样子的一套系统以后呢，基本上只要把它安装好电配好就可以直接使用了。包含在火焰切割等离子切割会做需要用到一些路径逆回啊、断点锯序啊，板材很大，所以在量测模式下我们可以去量测板材的一个放置的偏角，然后自动的把它矫正回来，那你不用去改你的锯扣或是调整你的图形。那在一些需要提前关火或延后关火的工艺我们也都做进去了。那再来是因为你板材放上去的时候有可能跟你的图形不一定走的轨迹是这么刚好，那我们有做了一个所谓的轴偏框的功能，那就是说你的板材虽然你放上去了，但你不确定那个大小是不是刚好你可以割出来你要的这个弓箭，那我们可以利用轴偏框的方式，它有点像是一个空跑，它会以比较快的速度，以G00的速度去走完一个行程，让你看一下你放的板材是不是刚好可以去割完你需要的弓箭。再是画枪的功能是，比方说你在这个图形上面还有可能要去做一些圆啊或是一些标示线的部分，我们就可以用画枪的功能去利用能量比较低的火焰或等离子把它在标示线的部分先画上去。那车床呢，其实我们可以很简单的从这个图片上面去看到说，那它就是去转动一个那个工具件，然后用车刀去进行一个旋转的切削为主。那所以说它的成型件呢，大多是都是圆形棒或者是圆管等等的，或者是比如说螺杆的那个车的一些那个螺杆的螺纹，然后或配合一些比如说钻别夹头也可以去做一些钻孔的一个工作。有传统车床，也有高速的车床，或者是一些大型的 CNC 的车床，那还有一些多轴的车床呢，就是会或者是先加入的一些复合加工的一些车床呢，会让车床变得更有就是发展性。那右边的话呢，就是这种是属于铣床的部分。那铣床的差别呢，就在于说它是主轴装有一个刀座，那可以更换一个不同的一个铣刀具，那固定轴心去做一个旋转的一个动作，那它可以去调整，比如说它的转速啊，然后它去或者是上下的一些移动，然后它的弓箭是固定在这个台座的上面，然后这个上面这个铣刀呢，去做要做一些切削的一个动作，那就可以去做一些铣边、铣面或者是一些钻孔等等的一个动作。那一般来讲的话，就是小型的铣床、悬臂式的铣床，或者是以龙门式的铣床为主。可以从图片上面看到哈，右边这张就是车床的一个示意的一个图片。那因为车床跟铣床它都分为立式跟卧式，那其实这是很简洁明了，就是从名字上就可以知道说，立的话就是站立的，那卧就是卧倒，所以这个就是比较属于卧式的部分。那左边呢，这个就是台达目前在车床的一个应用架构。那我们可以看到说，我们台达的CNC 控制器呢，连接 analog 的讯号去连接电变频器之后去带这个主轴，那其他的话呢就是走 DMC net， 就是台达自由的一个总线系统，可以去带这个交流伺服。然后如果说你有其他的一个应用的 IO 的需求，你也可以连接我们的一个远端的一个 IO 模组去做一个应用。铣床的话的应用架构呢，也是在用台达的 CNC 控制器，然后去用我们的变频器，然后去带一个主轴的部分。那其他的部分就是用交流伺服系统，然后去带我们的 XYZ 轴。那一样有其他需求的，也可以用我们的远端 MIM 模组，然后去做搭配。刚刚讲完了上述的两点，就是我们会来提一下这个车铣的一个应用架构。那因为车铣的话，就是目前一个复合加工
的一个工具机里面发展最快一个最广泛的一种数控设备，那它也是未来就是工具机的一个走向。那因为它复合的意思就是说我可以让一台工具机然后具有一个多功能性，它可以一次完成不管是车或者是洗的一个动作，那我可以一次完成不同的任务，然后提高你的加工效率和你一个加工精度。那当然它的优点就是说它可以缩短一个产品的一个制造供应链，然后去 提高一个生产效率，然后也减少你的占地面积啊，然后降低一些生产成本。那车系的部分呢，我们也是用我们的 CNC 控制器，然后去带到一个主轴驱动系统，然后去带不同的两个主轴，然后再用交易伺服系统去带 XY 轴，然后去或者是去扩充一个远端 IO 模组。接下来就是要说一下台达的新的一个 CNC 的控制器的 NC200 跟 300B 的一个系列。那右边的话是 OpenCNC， 也就是 NC301B 的系列。那其实很简单的可以直接从图上看到，就是说左边这个是带有屏幕，然后还有一些很多的一个按键，然后可以让你操作。右边的话就是它就是主长得也比较像一个驱动器的样貌，那它就是没有比如说屏幕啊或者是一些按键。那左边这种其实是比较一般来说比较常见会在一个工具上面看到的一个样式。那它单的优点就是说我可以直接在屏幕上面看到我想要的资讯，那我上面的按键呢也就是比较方便我的操作，因为上面可能会有非常多就是我们平常都会用到的一些按钮，或者是比如说停止啊、急停、顶顶等等之类的，反正就会有很多比较常用的。那右边的 OpenCNC 的话呢，就是应用在那些如果说你希望有一个比较大的屏幕然后去做一个连接，比如说有一些人他可能会比较希望他的工具上面不只有单单只有左边这种大小，他希望再用一个更大的一个触控式萤幕，其实我们台达也有推出这种触控式萤幕的方案。那你可以用这个 OpenCNC 的方控制器呢，然后去连接一个更大的一个触控式的屏幕。那或者是如果说你有这个 KCAM 的一个需求的话，你也可以去接我们的比如说工业电脑，然后去达到这样的一个目的。那也就是说右边的它相对来讲会比较可能弹性一点，就是说如果你有其他的一个要求，那当然可能在就是搭配上，因为它可能就是也会有一些比较实惠的就是部分啦。讲一下 NC200 跟 300B 的一个系列，那我们这边讲一些比较基本的一些特色啊，那比如说像是我们的命令精度可以达0.1 μ， 那我们搭配自己台达伺服，我们可以是做一个自动调节这伺服的一个功能。那还有就是我们加入了一个人机界面的一个 DOPSoft 的一个软体编程的设定，也就是说我们在 CNC 控制器里面呢，我们就可以用很简单的一些元件的方式去做出我想要的一个画面，然后去做一个呈现，那都会比以往的过往的一个 CNC 控制器的设定呢还要来的方便还要简洁。然后还有就是有两组的 encoder 的一个讯号的输入。再来的话就是一个泛用的一个 VNC 远端监控，那我就是可以在外面，或者是我可以在一些状况下我可以在外地然后去连接到里面看一些画面的状况。那主轴的形式呢，我们也分为可以有通讯型或模拟电压型。那输出跟输入的部分呢，就是我们都有20点的输出输入。轴的控制的部分我们最多可以控制到8轴，但是分别是大概4轴到5轴的一个同动。好，那我们可以简单看一下它的一个外观，可以看到说就是这是一个8寸的一个 TFT LCD， 然后有非常多的按键，那就是方便你的操作。那还有比如说USB House 啊，那还有急停按钮啊，然后 Cycle Start 或者是这个 Feed Hold 的一个部分都算是在这个面板里面很常见的一些按钮。背面部分就是可以看到说我们有很多的一个资源，那比如说 IO 的话，然后还有 CF card， 然后 Ethernet， 然后 DMC 的一个 DMC net 的一个运动总线，然后首轮，然后还有这一个主轴的一个 encoder， 然后还有一些其他的一个基本的，基本上我们在这个机型里面呢都是一般会通用到的一些插槽都已经具备了。那接下来讲一下就是 NC301B 的系列。那 NC301B 它跟刚刚讲到 NC200、300它基本上是同一时间推出的一个同一个系列。那
所以它也具有这个 DLPSoft 的一个软体编程的一个功能，就是我可以很简单的去做出我想要有的专案。那它是一个开放的 NC 架构，所以它可以搭配台大 CNC API， 然后支援一个标准的 G 代码跟扩充的 Micro 语法，那金属外壳，那一个简洁的外观设计，因为它必须要是就是连接一个外接的一个萤幕，所以它也是支援这个显示的一个输出，然后还有比其他的就是操作面板，还有一个第二面板，然后还有那个 USB 的 2.0。 然后我们主轴的方式呢有三种连接方式，我们也可以用输入输出，然后主轴脉波输出和双 DAC 的输出。接口部分的话，就像是这个上面，我们有 remote 的一个 IO， 那也有一个首轮，然后主轴的部分，然后也有 VGA 的孔位，然后 Ethernet， 还有一个 DMC Net， 就是该有具备的，那我们一定在产品上面都有做过考量。那在应用架构的部分呢，就是我们可以去搭配 PC 的使用，那比如说这台 Pack， 那我们可以去连接这个电脑啊，然后或者是键盘啊，然后再进入 Ethernet 去连接这个我们的 NC301B， 然后再去带动这个交流伺服系统。那或者是我也可以去搭配萤幕、键盘或者是触控面板使用，依照客户的一个需求，那我们可以去做非常多种的不同的搭配。那因为我们主要我们的台达自己就是制成一个系统，那我们的各个产品都也发展的非常多元而且完整。那所以说其实如果有任何就是像这种方面的一个需求，那其实我们都可以帮你找到一个最佳的方案。那谢谢大家。